相信，我相信，上帝应允拢是真。耶稣陪伴我一路引带，永远袂离开我。我相信，诚信是我的安慰者，伊是刻温柔的同在来牵声。我相信，生命充满美好计划，伊旨意相随，我要一生跟随伊。我相信，我相信，信靠伊的有福气，选择这上好的道路，不偏离。我相信，我相信。上帝应允拢是真，耶稣陪伴我一路引带，永远袂离开我。我相信，我相信，我相信，你就是阿爸爸。看我做宝贝，我相信，我相信，上疼我的就是阿爸爸，伊疼我做宝贝。我相信，上疼我的就是阿爸爸，伊疼我做宝贝。咱做伙来祈祷。天父上帝，感谢你满满的恩典，因为你的疼痛，阮会当亲像囝儿查某囝来到你的面前来祈祷，来感谢。感谢主你的带领，阮知影伫阮的生命中有你美好的计划，愿阮会当专心来仰望主，求主你的手牵阮每一个人，一世人拢会当行伫主你的应允当中，行伫主你所喜爱的道路中。阮安尼祈祷，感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门。咱做伙来唱第3首敬拜诗歌，我的主，我要敬拜你。
阿爸爸，阮要来敬拜你，阮的心深深爱慕你，伫你的宝座前，愿思想你的恩典。阿爸爸，阮要来敬拜你，咱阁继续来唱这首《我的主，我要敬拜你》。我的主，我要敬拜你，我的心深深地爱你，伫你宝座前，我思想你恩典。我的主，我要敬拜你，你是我生命的满足，你是我一生的喜乐。伫你宝座前，我思想你恩典。我的主，我来敬拜你。我的主，我要敬拜你。我的心深深地爱你，伫你宝座前，我思想你恩典。我的主，我要敬拜你，你是我生命的满足，你是我一生的喜乐。伫你宝座前，我思想你恩典。我的主，我来敬拜你。请咱备摆心来准备今日的敬拜。请奏乐。我的心神啊，恁着学乐耶和华，毋通袂记得伊一切恩惠，因为天离开地遐尼悬，伊的慈爱对敬畏伊的人也是遐尼大。当离开世有偌远，伊互咱的罪过离开咱也是遐远。总是耶和华的慈爱归伫敬畏伊的人，对永远到永远。伊的公义也归伫子子孙孙。我的心神啊，恁着学乐耶和华。
感情人拢着恬静，虔诚徛伫面前，上帝关入世间小事，逐项阮地你相思，上帝讲明伊的圣变，咱着敬拜心敬虔。请咱做伙来吟圣诗32首，全地拢着往耶和华，请咱起立吟全首。请咱用使徒圣经来做咱的信仰告白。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
上帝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场比勒多林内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倒活，上天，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名，伊要对遐倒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公同的教会，圣徒的相通，罪赦免，肉体倒活，永远的活命。阿门。现在请坐，请咱做伙来启应。咱来看启应文13篇。上帝啊，照你的慈爱怜悯我。照你丰盛的慈悲，擦消我的过失，将我的罪恶一尽洗除，也洗清我到无罪。因为我家己知我的过失，我的罪常常伫我的面前，我所犯着的就是得罪你尔。伫你的目睭前行即落歹，伫甲你讲话时显明做义，判断的时显明公道。我是伫罪恶中生的，伫罪恶的中间，我的老母怀疑我。你所爱的是心内诚实，伫我的腹内，你要互我得到智慧，求你用有七草洗我，我就清气，求你洗我，我就比洗较白。求你互我得到听见欢喜快乐的声，你所安置的骨通欢喜，求你黄你的面无看我的罪。上帝啊，求你甲我创造清气的心，甲我内面有换心正直的心，我就将你的道路指示有过失的人。上帝啊，你是救我的上帝，我的死要大声吟诗学了你的义。主啊，求你开我的嘴唇，我的嘴就要保佑你的好名声，因为你无爱祭物，若爱我就要献。小弟你也无欢喜。上帝所爱的祭，就是忧伤的神。上帝啊，忧伤痛苦的心，你无要看轻伊。阿门。阿免。再说，咱就来吟圣诗344首。我心尊敬我主最大，请咱一个吟全首。
请咱做额头祈祷。亲爱的主，阮感谢你，用恩典做阮年冬的冕旒，当阮回顾2023年，是耶和华祝福满满的一年。伫过去的一年，检查阮有拄着侪侪挑战、困境，甚至是侪侪艰苦心的事，但是拢伫你的怜悯、保守、看顾的下面，互阮平安经过。阮所行每一个脚步，也拢经历主你恩典的祝福，来帮助阮，互这份祝福会当真侪你美好的见证。展望2024年，恳求主赏赐阮智慧，会当明白你伫阮生命中的旨意。新的年有新的开始，新的愿望，帮助阮尽心尽力完成你放伫阮肩胛头的使命。来回报你的疼甲救赎，主啊，阮也要做伙决志，要去做一间以基督为中心、一间疼的教会，一间无围墙的教会。互今啊进入得当教会，每一个人、每一份的生命拢得到改变甲祝福。阮要恳求主帮助阮，会当活出主的款式，阳光搁再阳光。阮安尼祈祷，拢是奉靠主的名求，阿门。上帝的忧歌，就是拄起世间的罪。俄勒，请新歌队。在
请咱做伙来强守上帝的话。咱要先来看旧约圣经箴言第9章第10节。敬畏耶和华是智慧的根本，捌迄类成的就是聪明。接下来，咱要倒来看新约圣经路加福音第5章17节到26节。有一日，耶稣在教示人，有法利赛人甲教律法的先知伫遐伫坐，因是对加利利各乡舍、甲犹大、甲耶路撒冷来的。主的官员甲耶稣伫地，互伊医好人。拄当有人用布仔装半碎的来，爱要装入去下伫伊的面前。因为人真多，找无芳通装入去，就上厝顶，对厝甲中将人连布仔堆落去，下伫中央，伫耶稣的面前20节。耶稣看见因的信，就讲：某人啊，你的罪赦啊！经学士甲法利赛人就议论讲。迄个讲抢讲滥散的话的是一罪啊！上帝以外一罪会赦罪啊！耶稣知因的议论，就应讲：恁心内在议论啥物啊？讲恁的罪赦，还是讲你起来行，打落一项得紧？总是要互恁知，恁主伫地里有权当赦免罪。就他半碎的讲，我甲恁讲，我甲你讲起来，摕你的布仔倒去你的厝。证人，迄人伫证人的面前举手起来，摕伊所困的倒去伊的厝，归荣光上帝。26节，证人拢鸟出，也归荣光上帝，佮满心惊吓讲，咱今仔日。看见意外的事，讲到专心敬畏上帝，请曾牧师。亲爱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咱今日真欢喜有一个第一摆来咱中间 Michelle 的神师，今日伫咱甲咱做礼拜，咱真欢迎哈。咱做伙来祈祷，至圣的天父上帝，阮伫你的面前，要恳求主你帮助阮伫今仔日的礼拜，互阮伫你的听的内底，阮会当领受圣神的帮助。阮知影伫阮信仰中间有一个足要紧的功课，就是敬畏上帝。因为敬畏耶和华就是阮智慧的开端，智慧的起头。阮要伫你的面前恳求主你怜悯帮助阮。互阮伫你的祝福的中间，伫今仔日得到圣神的帮助。阮伫今仔日的礼拜，阮会当明白一个真宝贝的功课，就是敬畏耶和华，尊主最大。阮要伫你的面前恳求主你甲阮三甲伫地，求主你的圣神运行对阮讲话，祈祷我耶稣的圣名，阿门。至圣的天父上帝敬畏耶和华，是一个真要紧的功课。历代教会一个信仰上要紧的功课，就是尊主最大，敬畏耶和华。人也因为敬畏耶和华，人的生命要得到智慧。不但安尼，咱要甲上帝有亲密的关系。一个敬畏耶和华的人，常常将上帝放伫咱的心内。咱的心看世界就无共款。古早有一句话讲：人的心内底若有什么，伊看外面的世界嘛是什么。人的心内就是伊心所想的，伊所看到的世界，就是伊生命的投射，伊内心的世界，欲望情绪的一个反射。愿上帝的圣神运行伫咱的会中，互咱在座的教会兄弟姊妹，咱会通成做一个敬畏上帝的人。这是一个真宝贝的功课，非常的重要伫咱的信仰。人若无敬畏上帝的心，无论是听讲道，无论读圣经，咱拢真困难。会当成做一个完完全全明白上帝伊的旨意的人。
这个人心内若有上帝，上帝一声就常常出现伫伊的心内。上帝的圣神，伊所带予咱的智慧，就要成做咱脚前的灯，甲路上的光。愿天父上帝甲咱三甲地地。总是我个人感觉，伫近代的教会对这个敬虔，甲对圣洁的生活有哪来哪忽略？我毋知咱兄弟姊妹有安尼感觉无？我问这是我一个错觉。这个时代的教会，渐渐人的能力提高，人的文静也提高，人的经济能力嘛提高，社会地位、教育程度拢提高，所以人渐渐就感觉无啥需要上帝。古早耶稣医病赶鬼，是人常常烧钱要来互伊来祝福。但是今仔日咱破病有时，咱嘛袂来教会祈祷，因为咱感觉去病院看医生比来教会祈祷更较实际。是医生的养成是要帮助咱伫肉体的顶悬得到灵敏，但是上帝毋是干那医病赶鬼尔，上帝更较要紧，伊就是一个上帝是神，咱来敬拜伊，咱的心灵、咱的生命要得到伊的帮助。望咱伫今仔日即个功课顶悬，咱会通亲像今仔日圣经的路加福音第5节，当耶稣伫讲道的中间所做奇妙的事，就是互一个变衰的伊得到医治。后来即个变衰的即个代志，就互众人戆压着惊。伊的目睭讲，咱看见一项真奇怪的代志。这句话是一个真水的经文，但一个牧师甲咱分享，也盼望上帝帮助咱。因为一个人的内心若无圣神，咱真困难会通真捌上帝是真个活的上帝。愿咱伫今仔日个礼拜，咱通过敬畏的心，咱会通成做一个看到上帝荣耀的基督徒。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个礼拜。路加福音第5章17节到25节，传统上这是一个只算水互人纪念的故事。伊咧讲起有一个变衰的人，伊的亲人朋友足毋甘，伊成做一个瘫痪，就是行为不便的人。所以当因带这个人、跟这个人来要互耶稣甲伊祝福的时，无拍算。耶稣伫迄个所在讲道聚会的迄个厝，上细间人已经满，所以因无法度对迄个门入去到伫大厅的内底，互耶稣甲伊还手甲伊祝福。所以这个人就灵机一动，因就有一个感动讲：咱若无法度对大门入去，无咱对厝顶甲伊推落去。这是一个足奇怪的智慧。因就爬去即间厝的主人，伊的厝顶尾，伫迄个厝边的中间讲，圣经讲，甲迄个厝挂、厝壳，甲伊厝遐，甲伊摕掉了后，将即个人就对迄个厝顶甲伊对落去。耶稣看到一个足奇怪的现象，就是有一群人甲一个变衰的人对厝顶安尼甲伊对落的时阵，耶稣讲，这个人靠即种的信心呢？因相信安尼落来，即个人就会医治吗？耶稣就伫迄个所在学了即个代志。耶稣又嘛讲起另外一个足奇怪的话，咱来读即段话。所以即个所在咧记载讲，总是我要互恁知影，因为耶稣甲伊讲，你的信心，你的罪赦免你，你的罪得到赦免。所以当时伫迄个厝内有真侪真有学问的犹太人的经学士甲法利赛人，因一生敬畏上帝。所以因绝对无讲碰的话，因为因知影一项代志只有上帝做，就是互罪人得到赦免，罪得到赦免。所以当耶稣讲，因为你的信心，你的罪得到赦免，这个人真无欢喜。伊讲，这个人是啥物人？竟然讲这个欠管的话，真无大无小。因毋知影，这个人其实就是上帝，伊的代表。基督耶稣，耶稣伫这个所在通过这样代志，其实有伊特别的巧气。伊不但要互人讲，你若信求就得到，更加要紧，伊要互人知影讲，人有真侪代志是因为犯罪来发生。愿天父上帝帮助咱。所以当耶稣甲伊讲，今仔日我所做的代志，是为着要互恁了解，人子不但有医病赶鬼的权利，人子阁有赦免人的罪的权柄。
伫地上人子有下罪的权柄，所以就甲这个变罪的人讲起来，摕你的袍啊，倒去你的厝。遮内底有3句话，起来，摕你的袍啊，倒去你的厝。但一个咱深深来学习这段话，到底是啥物意思？咱伫人生中间有真侪时阵，咱感觉无能为力，敢毋是安尼？伫咱无能为力的时阵，你敢愿意听到耶稣的话，甲你讲起来？耶稣伫这个所在，不但医治人的肉体，耶稣伫这个所在，互一个绝望的人起而行，爬起来行。所以，爱弟姊妹，这个变罪的人，是毋是代表今仔日有真侪伫人生中间受到真侪的创伤攻击，对家己的人生失去信心，无法度行使一个人伊自主权的人？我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知影耶稣的阳光今仔日甲咱三甲地地，请人看见耶稣所做这个奇怪的代志，因为这个人耶稣讲一句话讲起来，这个人就起来，较有遮简单的代志，比现代21世纪的医生伊的权柄搁较大。所听你即摆即时起来，意思就是救恩甲医治马上临到。耶稣所讲，伊的话就成就。所以你姊妹，上帝的话就是安尼遮尔简单。愿天父上帝甲咱三合地地，互伊的怜悯临到伫咱的中间。其实咱的时代嘛会使安尼。咱的教会过去有一个叫做一个家庭叫做廖炳姊妹，伊的丈夫伫长期判病，伫迄个临终最后的时阵，病院甲伊讲：你敢有要做伙洗礼？后来廖炳姊妹伊的丈夫甲建章，甲伊的爸爸做伙行洗礼。无拍算伫过工，伊就过往，倒来了咧办丧事的时，伊的家庭充满忧伤，佮不安。我还会记得，当我到建章因兜咧主持最后迄个告别式的时，廖炳姊妹走来我的身边，甲我讲：牧师，等一个礼拜了后，敢会当拜托你敲棺查？我听无伊啥物意思，因为这是一项足奇怪的代志。但是后来我忽然想到讲，检查伊的家庭有拄着欠损，因为台湾人可能有去刷到迄种的感觉。伊讲我的查某孙忽冷忽热，我的查某孙安尼忽然身躯无爽快，安尼发烧。我就想着讲，大概伊想要敲棺查，用迄棺查夫的查，是毋是去遐烧水，互即个囡仔洗身躯，通去霉安尼。我甲伊讲，廖炳姊妹，牧师不要敲棺查，吼，你若爱做，伫礼拜祝祷了后，恁家己来做，吼。但是如果你若愿意，因为瞬间圣神咧讲话讲，你若愿意，你甲囡仔带来，你捧一杯水，牧师甲伊换手祈祷。伊个人就捧一杯水，伫礼拜了后，伊捧迄杯水，我就为迄个囡仔祈祷，然后我用迄杯水互迄个囡仔啉。后来去蒙林去塔林，迄个囡仔好了了，我毋知影这项代志，因为我相信这个家庭需要上帝的听，因拄信主，完全毋捌受到圣经的话的帮助，所以因对这个生活是无改变，伊嘛毋知要安怎做，但是上帝要互因一个看会到的记号，所以当这个囡仔啉这杯水了后，因为忽然为什么我安尼想？圣神嘛无甲我解释，我就忽然想讲，因需要有一个看会到的记号，所以后来这个囡仔去到牧人倒来了后，隔礼拜因来做礼拜，廖炳姊妹甲我讲，牧师，我的囝婿甲我讲，基督教较简单。我讲安怎讲？伊讲，当迄个囡仔你甲伊祈祷，伊啉迄杯水，就好了了。毋是牧师教兄弟姊妹，耶稣讲。今仔日要互恁知影，人子有权柄，通医治甲赦罪。所以听弟兄们，今仔日甲咱分享的这个题目，你我咱拢知，对无？咱做一个基督徒，敢无死心塌心敬畏上帝？但是兄弟姊妹，知还阁无够，爱深知，爱真知，爱活伫咱的生活中间。不但伫咱的意识，互咱的生命真做归荣光上帝的人。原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圣经安尼讲，伊讲正人就戆野，单位足水吼，戆野就是喙开惊着，吼，
然后因看到这样奇妙的代志，就是久长倒伫眠床顶悬，无都爬起来。这个人忽然耶稣甲伊讲起来，伊就爬起来。因甲咱查一项圣经记载讲拍破啊，了不起的代志。因伫公野中间归阳光天父上帝，满心惊吓。因出声讲一句，伊讲今仔日阮看见一个意外的代志。所以弟姊妹，这句话深深吸引我伫读经的时阵，我讲我一定要甲兄弟姊妹分享这句话。伊讲我看见意外的事，非常的事。中文的圣经翻作我看见非常之事，对非常的代志。圣经原文这个字叫做 paradox，paradox 这个字英语叫做 paradox， 这个字是一个足奇怪的代志。就是我看到这项代志，甲我一生的经验完全无得接受的代志。这个字叫做逆理背离，是非而是。我看起来感觉无可能的代志，但是伊竟然发生。当我读到这句话时，我要邀请兄弟姊妹，咱伫咱的生命中间，咱甲主祷告，主啊，求你开我的目睭，互我的目睭会当看见我以前看袂明白的代志。兄弟姊妹，我要邀请咱兄弟姊妹，伫咱的人生的中间，拢会当看到上帝伫咱人生所有备的，为了听伊的人所有备的。你会记得保罗伫哥林多前书第2章第12节，伊讲是心袂捌想过，目睭袂捌看耳孔，从来毋捌听见。今仔这句话叫做非常之事，但话该翻做非常意外的代志。今仔日阮看到一项非常的代志 ，paradox。这是希腊文，希腊文直接翻过英文，共一个字 paradox。这个字的意思就是咧讲起有一项甲我的人生的经验有冲突。骗水的人较有可能爬起来行，摆开的人较有可能爬起来行，青白的人较有可能看见，无可能发生的代志，但是今仔日发生。所以兄弟姊妹，神就进入今仔日咱敬拜赞美的第一条歌，一定甲咱讲。未见之事的凭据，兄弟姊妹，你愿意因为这个信心，就将你的一生来交代上帝吗？愿上帝互咱看到，伫人袂话，伫上帝凡事拢会。愿上帝互咱经历到，别人讲基督教太真简单，兄弟姊妹无简单啊！这毋是足简单的代志。你相信上帝互一个囡仔啉一杯水，伊就会好吗？迄若毋是圣神的感动，牧师嘛无迄个信心通安尼做。但是圣神讲，你著安尼做的时阵，咱就伫迄个所在讲阿门，主就成就迄样代志。反正伫今仔日个礼拜，2000年前的故事，甲咱三角地带到永永远远。愿天父上帝将即个无可能发生的代志，伫咱的人生的中间来发生。我送恁一句话。当你若看到圣经内底讲真有智慧、真奥妙，咱读无明白的话，你就甲上帝讨讲，主啊，求你解说互我听，因为我做人的智慧遐尼浅，我是一个真粗浅的人。主啊，我未了解，主你解说互我听。敬畏耶和华就是智慧的开端，这是今仔日咱的金句。敬畏耶和华就是智慧的开端。搁另外一节，以赛亚第2章11节，11章第2节，伫迄个所在咧讲起敬畏耶和华的人，上帝的灵来踮伫伊的内底，伊就智慧的灵、聪明的灵、策略的灵、能力的灵、财帛的灵，搁有敬畏耶和华的灵。愿今仔日所有的每一句的圣经写伫兄弟姊妹恁的心思意念，毋通袂记哩。伫到恁一生的路way，你若愿意有智慧的灵、聪明的灵、策略的灵、能力的灵，搁有就是财帛的灵，愿你伫主的面前伸出你祈祷的手，你甲主祷讲，主帮助我，你的信心伫我的心内，我就真对有智慧，为你的囡仔祈祷，互你的囡仔，伊虽然真细汉，伊就尽捌有价值的事、有意义的事，甲伊一生到落尾。愿天父上帝伫今仔日的礼拜赏赐咱2项事。第一项，开咱的目睭，开咱的家族，互咱的家族看见救恩的事。今仔日这个字叫做 paradox， 这个字就是伫我的经验中间，我从来毋捌想过的代志。
但是主因为听我，上帝因为听我，上帝要将这个救恩放伫我的生命的中间。愿天父上帝赐阮祝福，互今仔这个礼拜，每一个甲上帝讲，主我需要的人，主开咱的目睭，也仰望伫云端顶端做礼拜兄弟姊妹，咱拢有份，因为咱的上帝是神，伊无所不在，无所不能，愿伊甲咱三合伫地，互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会通亲像看见一项奇妙的事，伫咱的人生来发生。所以兄弟姊妹，耶稣所讲。因为你的信，你的罪得到赦免，赦罪比肉体医治更加重要。耶稣的意思是安尼，人认捌上帝比伊的病痛得到医治更加重要。因为新约基督本身不是上重要的礼物，新约基督最重要就是让人看见上帝的权能甲伊的救恩的稳定。所以兄弟姊妹，不是新约基督救人。信耶稣，是因为咱认捌上帝荣耀，咱信耶稣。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甲上帝祷告，开我心门，互我会通接纳你；开我目睭，互我会当更加清楚来看到你；开我耳孔，互我会当更加清楚听到你圣经话命的话。至圣的天父上帝伫今仔日，阮甲你讲阿们的事。迄个变碎的故事，嘛临到伫阮的中间。有真侪人信这个全能的上帝，但是咱生活、咱的念头中间，感觉凡事拢困难。咱的生命若有这种负面的想法，会兄弟姊妹，愿今仔这个圣经，互咱真做一个，因为信，咱愿意相信上帝是一个无所不能的上帝。咱的变碎的思想。就是咱受到残累，就是咱受捆绑，咱受阻挡，咱受威胁。因为咱看到人生是用咱的目睭来看人生，但是若有上帝圣神进入咱的内底，咱要用耶稣的目睭来看人生。无可能的代志，要变做有可能。看见对什么时阵开始经历？我知影讲道100篇。不如互人亲眼看见，对无？一个基督徒的信啊，只有靠听是无够嘅。所以兄弟姊妹，每一摆咱做聚会时，牧师拢会写一个祈祷文。迄个祈祷文是对心中甲上帝承认讲：我做你的牧者，我无可能，但是伫祈祷中间，愿主你成就。所以每一个礼拜，牧师拢为恁写一个祈祷文，对心内是一个祝福。亲爱兄弟姊妹，愿上帝的话名甲能力，甲咱三合伫地，伫到咱一生的路轨，毋是干那听见，毋是干那看见，是真真正正享受、经历着主的同在。所以兄弟姊妹，毋免客气，伸出双手，咱甲主讲：主啊，这若是你应允，愿你成就伫我的生命中间。经历着主的同在，会通互咱的生命真够活；经历着圣神的教诲，会互迄个教诲有信心。甲圣神同在，经历圣神的基督徒，伊会感觉人生不过再是苦海，因为上帝伫我的身边，伊要为我成就一件又大又难的事情。恁听到又大又难，你会记迄阵圣经牧师甲恁分享过，写伫啥物所在？有无说？我袂记啊。耶利米书33章第2节，每一摆做礼拜，咱常常复习，遐个经文咱会记哩，但是咱也会记哩讲，这写伫上帝话的什么所在？咱的人生中间，若拄着艰难，咱敢有迄个信心，爬起伫厝顶，将上帝所予咱的亲人，咱交互主耶稣，对迄个厝挂甲掀开，将这个无可能的人。该交互咱的主耶稣，所以兄弟姊妹，福音书所讲的，就是经历到主的故事。咱的生命听福音，听福音最大的目的，嘛就是要经历到主甲咱三合伫地。耶稣伫今仔日这个故事最重要，医治的意思就是改变一个人的命运。医治最重要的意思就是改变一个人的命运。
所听的弟姊妹，咱检查无亲就终身牙关啊，咱检查无亲就预尝牙关啊。但是咱的人生中间有时，敢有因为失去信心，咱没有办法起而行，咱的信心无法度互咱勇敢爬起来，奔跑，展翅上腾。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互咱有这种的信心，会当亲像鹰鸟体息，飞悬展翅上腾。今仔日上帝为主耶稣所做的救恩已经临到，咱来回想圣经腓立比书第2章第1节，保罗问腓立比的教会兄弟姊妹，伊讲：究竟你们在耶稣基督里面的生命，有没有使你们得到改变？所以兄弟姊妹，将这句话放在你的心内，你家己回答。咱做基督徒遮尔久。圣经的话，敢有改变咱的行为，改变咱的思想。愿天父上帝伫每一摆的礼拜，拢想述咱一句，改变咱的话。每一礼拜拢做小小的改变，每一礼拜拢做小小的改变，一点一滴，一桩一下，咱的生命就真多。哪来哪亲像主耶稣？亲爱的姊妹，敬拜主耶稣最重要的目的。唔是干那挂这个胸章啊，最主要是生命的改变。所以，弟兄姊妹，愿主耶稣今仔日临到你的人生，因为伊是咱共同敬拜的主。愿你的生命充满欢喜。你敢会记得去年最后一届礼拜牧师甲恁讲 ：God is amazing, life is amazing。你敢愿意你的生命是一个充满赞叹？你甲主讲。主啊，我何等何德何能，伫我的人生中间会通因为有你。主啊，我的生命何其幸福，我不配，但是为什么有你伫我的生命中？所以，弟兄姊妹，愿上帝将伊的恩典放伫你的内底。伫最后一个去年最后一届礼拜，牧师甲恁分享一个人叫做 John Paul II， 约翰保禄2世，对上任的教宗。伊担任教宗的时候，伊伫伊日记簿顶管，伫伊手册顶管，伊写一句话，伊讲：与耶稣基督同行是一个很奇妙的探险。与耶稣基督同行，甲耶稣基督同行，是一个人生中间一了不起的一个旅程。所以，弟兄姊妹，愿伊的经历变做你的经历，愿今仔日的故事变碎的人拢爬起来行。咱甲主讲，主求你看我的手，主求你看我的手，主求你帮助我。今仔日，互我听见你的话，伫这个所在，耶稣讲，今仔日我所讲，叫恁要知人子伫地上有赦免人的权柄。今仔进入上帝的面前，伫主的面前，将咱的一生交托讲，主啊，我真糊涂，主啊，我真含慢，主啊，我真软弱，主啊，我伫无小心的中间得罪了你。主耶稣讲起来，不去再犯罪。主讲起来，不去再犯罪。伫今仔日这个礼拜，上帝予咱的话，伊讲我吩咐你起来，摕着你的袍啊，倒去你的厝。倒去你的意思就是带着得胜的权柄，倒去你的人生的中间。当我读到这句话时，我就想到摩西伫西奈山顶看到异象，伊看到燃烧的荆棘，恁会记迄个故事无？当伊看到迄个燃烧荆棘的时阵，有声甲伊讲：脱去你的鞋子，脱掉你的鞋啊！因为你所徛的所在是圣殿，是神圣的所在。伫迄个所在，上帝将责任交予伊，交代伊。这个故事结束，伊举着伊的竿仔离开西奈山，出来记安怎写？伊讲摩西手举上帝的竿仔落西奈山。伊手举原本迄个古早去插竿仔，但是当伊离开时，上帝将权能、将能力放伫伊个竿仔顶悬。所以摩西后来到伊年老时，伊讲：我对山顶落来了，我的生命无共款，因为我手举上帝的竿仔。耶稣甲这个变碎的讲起来，拿你的袍倒去你的厝，意思原本你是倒伫这个所在，但是今仔日你讲出去了，互众人看见，荣耀上帝。你的手中
有你原本迄个关仔，但是这个关仔要变做上帝的关仔。所以，兄弟姊妹，将咱的生命交托给上帝。倒去你的世界了后，有耶稣甲咱同在，前后完全无共款。原来伫今仔日的礼拜顶悬，耶稣不但医治咱，耶稣透帮咱，耶稣互咱有一个切肯，伊讲起来，爬起来行。所以，兄弟姊妹，奉主耶稣基督的性命，无搁再伫涂骹烂踅。兄弟姊妹，奉主耶稣基督的性命。咱无搁带伫即个世间世俗的文化、社会应受的中间乱踅。今仔日耶稣甲咱讲：起来，倒去你的厝，甲你的亲人讲，当我已经得到医治，我也无共款。倒去你的厝，甲你的亲人讲，我今仔日无搁再共款，是过去的我，因为主耶稣基督伫我的内面的活，是毋是安尼？耶稣爱咱对到咱原本的世界做伊的见证，所以伫这个所在有三项事：耶稣爱咱有行动，耶稣爱咱带着咱过去的经历来荣耀上帝，耶稣爱咱倒去到咱的亲人朋友的中间来为伊做见证，讲以前我是一个变衰的，但是今仔日耶稣怜悯我的生命全然无共款。所以兄弟姊妹，做礼拜了后，牧师的祝祷毋是结束，牧师的祝祷是切恳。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神的感动，相通夫妻，甲恁三甲弟弟，回去吧。所以兄弟姊妹，祝祷毋是结束，祝祷是一个新的一个礼拜，一个切恳。耶稣嘛是安尼讲，起来，拿你的袍啊，倒去你的厝。愿天父上帝今仔日甲咱讲话，我要甲咱分享我伫喜乐堡医院甲因做伙一个读书会。我常常甲遮个喜乐堡医院的遮个同工分享有关于情绪的教导。咱的生命就亲像这个变衰的，有当时咱感觉无能为力。为什么？因为咱的心内有一寡负面的思想，那叫做负面的情绪。最近有出一本册，伫旧年，这本册讲为什么我常常是一个悲剧命运的人物？为什么这种行为模式一再反复？对我的原生家庭，到我的囡仔，一代那像就受咒诅，有真侪迄个家庭的迄个伤害，一代搁传一代。古伦神父通过圣经的故事，包括这个变衰的，伊讲起来。将过去主宰你的家庭的命运，迄个厄运、噩梦不断。伊讲毋是，应该要斩断，因为伫咱生命中间有一种阻挡咱的行为模式，就是无健康的心理思想、潜意识、过去的伤害，咱爱将这个伤害摕掉。伊讲一个譬如，伊讲若一支刀啊插伫人的身躯顶悬，这支刀啊若无甲掰掉安那？这个空嘴永远袂好，你敢无同意？在咱的心内有真侪受气、怨叹、怨妒、嫉妒，有真侪不舒服的情绪，在咱的心内，都亲像一支刀啊，若插伫咱的心内，咱迄个伤口永远袂好。所以兄弟姊妹，愿主耶稣存伊的手，透开咱，将咱心中迄个苦楚。迄个主宰咱的过去的家庭的悲剧的命运，主将这创伤，主将这受气，主将这苦毒，甲咱背掉。这是今仔日咱听到耶稣所讲，起来，愿天父上帝帮助咱。如果你若感觉讲，主啊，当我听到这个今仔日的故事，我心内真正有感动，但是我嘛想到我心内还阁有迄种我无法度。该背起来，那一把刀子，主我唔敢背，因为我咧背这个刀的时候会痛，对吧？主我唔敢。兄弟姊妹，如果你若感觉做袂来，你甲耶稣讲，求你用你温柔的双手，主啊，我心内这个痛痛，我唔敢伸手甲背掉。主耶稣求你温柔，用你温柔的双手来帮助我，我将我一切的软弱。我将我一切软弱来摆伫你的手中，
今仔这个圣经的故事深深感动我。我有一阵听我的亲人，因陪伴我、鼓励我，时时将我扛到耶稣基督的救恩的面前。主要伫今仔日求你，互救恩临到我的生命中间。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第二，伫今仔日这个礼拜中间，我要用这个 paradox 这个字来甲咱做祈祷。人看见上帝奇妙的所在，伊对心中狂野，伊就讲：开安呢，非常奇怪的代志。paradox 这个英语翻作圣经改翻作英文的时阵，伊用英语的字叫做 strange， 真奇怪啊，真奇怪。兄弟姊妹，愿天父上帝伫咱的人生行一项新的事，是咱袂捌求、袂捌讨，从来想象袂到。求天父上帝伫咱的人生中间，敬畏上帝会带来什么？敬畏上帝毋是干那一个宗教的品格。敬畏上帝最大的理由，就是让咱的生命彻底上得到改变。敬畏上帝的人会有一个觉醒，前我糊涂，但我因为耶稣基督的缘故；前我痴迷，但是但我得到看见。恁会记得迄个起源迄条诗歌无？主啊，叫你开我目睭，互我的生命有一种新的看见。我会通觉醒上帝你伫我的人生中间。今仔日圣经真简单讲，敬畏耶和华就是智慧的开端。所听的姊妹，你若愿意一日读一篇的箴言，我一个月都读一摆。我伫细汉的时候，我的爸爸送我第一本的圣经，伊就甲我讲，对箴言先开始看，一日读一篇。伫迄几年的中间，我逐个月拢读一摆箴言，互箴言真侪话，真侪我的生命的思想根据。所听的姊妹，是所有整个箴言所讲的，敬畏耶和华就是智慧的开端。伊若甲浓缩成做一句话，就是我拄则甲恁读的，迄个耶利米书第33章第2节。敬畏耶和华的人，耶和华的灵就进入伊的生命中，伊的生命就有智慧，过来咧，有聪明，过来咧，有策略，有能力。有策略，有财物，有敬畏耶和华的心。所听的姊妹，你若愿意认捌敬畏耶和华的效果，你会当用这句做开始。因为所罗门讲敬畏耶和华就是智慧的开端，这是中文的翻译。白话字的圣经翻译讲敬畏耶和华就是智慧的根本，根本。愿天父上帝将这个智慧的灵放伫咱中间，歹势所听的，毋是耶利米书第33章第2节，是以赛亚第11章第2节。耶和华的灵点伫咱的心上，咱就要有智慧、有聪明、有策略、有能力、有财物、有敬畏耶和华的心。所听的姊妹，敬畏耶和华就是智慧的根本。一个敬畏上帝的人，咱就有。超越这个世间迷惑、甲迷压榨的，会当做一个真正确的判断。智慧这个字原本伊的意思是什么？智慧这个字英语叫做 wisdom， 伊的意思就是一种的能力。智慧本身是一种的判断甲做决定的能力。兄弟姊妹，何等的宝贝，敢毋是？智慧毋是读册学来，是上帝予咱的。智慧毋是上课做学生学来，当上帝灵来伫咱的内底，咱自然而然有这个能力做选择、做判断。因为上帝话甲圣神合作，上帝话甲圣神的合作，人伫心内就有判断的能力，有做决定的能力。愿圣神祝福每一个兄弟姊妹，踮伫恁的人生中间，互恁遮做有智慧的人，恁所做的决定。深深影响恁的一生，到恁的后代，行行顺顺。愿天父上帝帮助恁有聪明。聪明是什么？聪明嘛是一种的能力，伊是学习的能力，伊是一个理解的能力。兄弟姊妹，聪明甲智慧一体两面，无啥共款，但是拢是一种的能力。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花手伫你家己的心。你甲主祷讲，
主你今仔日个礼拜，我甲你讨两项，互我有智慧，互我有聪明，互我手有选择的能力，互我的手有做决定的智慧。求天父上帝帮助你的囡仔，所听教会的青年，恁是爸爸妈妈的宝贝，恁嘛是上帝的宝贝。愿恁心中有敬畏的心，恁也愿意敬畏上帝。伫恁的一生的道路顶悬，上帝伊的圣心要甲恁讲话，因为耶稣讲，天顶的圣神就是保惠师，上帝差遣的保惠师，要将我所讲过的话，佮讲一摆互恁听。圣神要将主耶稣讲过的话，佮讲互恁听，恁就要真做有智慧的人。所听的弟姊妹，箴言伫圣经中间有真侪教导有关智慧。牧师无甲你引第几章第几节，互恁家己倒去找答案。智慧的人不会自以为是，有智慧的人袂用家己做自以为是的人。智慧会通互人入捌，比钱更较宝贝的代志。智慧会通互人谨慎、负责任。步步谨慎，远离恶事。智慧会通互人明白什么是尊贵，什么是真主价值甲活命。所听的姊妹，愿今仔日的礼拜，咱的心互圣神感动拍开，咱甲主祷讲：主，我无爱阁再做一个愚戆的人，我无爱阁做一个无行动能力的人。主啊，伫今仔日的礼拜，主耶稣，求你赏赐我。起而行，爬起来行的力量，愿天父上帝甲咱三甲地地。敬畏耶和华的人，不幸福也难，你相信吗？阿门。敬畏耶和华的人，无幸福也困难。敬畏耶和华的人，若搁做工人是无可能的代志，因为主开咱的目睭，互咱有智慧，搁看见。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甲主讲。主啊，求你开我的目睭，主求你开我的目睭。最重要的是，我的心眼要有好心眼。有的人真歹目睭拢用无好的念头来看代志。对今仔日开始，求天父上帝，伊的灵踮伫我的内面。亲爱兄弟姊妹，愿咱做一个一生无怨无悔、专心跟对上帝的人。恁敢会记得顶礼拜我甲你分享一个少年囡仔，伊讲迄三句话，伊讲毫无保留、勇往直前、无怨无悔。愿咱伫一生中间，咱亲像即个威廉·波顿，伊真正就是一个毫无保留、无怨无悔、勇往直前。愿天父上帝赏赐咱伫敬畏伊的心的时，咱因为有敬畏的心，咱就看见上帝的同在。也是捌上帝以奇妙的作为，咱同心来祈祷。至尊至圣、万冠灵、摇花阮的上帝，愿伫你的圣殿内听见你活命的话，愿伫你的圣殿内切切向你恳求，恳求你赏赐圣神来帮助所有我的兄弟姊妹，是你所听的囝儿甲查某囝。愿你的圣神进入因的心，进入因的家庭，成做因的帮助。当你同在的时阵，愚戆的人就要成做有智慧的人，因为耶和华的灵同在，人就要有智慧、聪明、能力、策略以及财物。愿天父上帝将敬畏的心放伫这间教会，和这间教会是一间独荣耀敬畏上帝的教会。愿伫你的面前同心祈祷。我靠耶稣基督的圣尊名，阿门。
请咱用圣诗779首来引导上帝的听，恳求上帝怜悯，请咱起立引全首。请坐，请咱准备奉献。
请坐。平安礼，请曾牧师。我要甲佩芳姐讲歹势，我一开始就念着你的查某囝的名，吼，我拢常常甲你的查某囝的名甲你念做伙，所以有口误。但是伫要讲道的进前祈祷，我就想讲，莫阁甲你道歉啊，因为讲道为先，吼。非常欢迎佩芳姐甲伊的先生，因对迄个阿拉斯加来，吼，咱真欢迎因倒来伫咱中间，迄个佩芳的妈妈一直真期待恁倒来。伊咧讲起你的先生，甲伊做一个家调，是无？过去倒来时，讲伊的手艺真好，吼。咱真欢迎因倒来伫台湾，吼，咱台湾的竞赛，咱甲伊欢迎。愿天父上帝甲咱三甲地地，咱今仔日嘛，阁有一对的人客，就是陈稳中牧师、牧师娘，吼，就是我的陈信伟牧师的二哥。因要来带妈妈倒去台南过年哦，吼！咱真欢迎因今仔日来甲咱做礼拜，吼。伟华真欢迎你来做礼拜，吼！咱做伙用这条诗歌来互相请安，咱甲咱的身边的人讲耶稣听你，咱用这条诗歌来做咱的祝福，耶稣听你。愿做听甲咱三甲地地，耶稣听，愿主你的听温暖阮的心，伫阮的一生，伫阮的家庭，出来用你的听来丰富阮的生命。耶稣永远听，叫阮脱离黑暗的关系，脱离。互阮进入光明的国度，进入光明国度。哦，耶稣听你，伊会救你，耶稣永远听你。咱同心来祈祷。虽然为着伫网络上顶悬甲阮做伙做礼拜，每一个兄弟姊妹来求你施恩赐福，你无所不在，你无所不能。愿主你的听，穿越时空，穿越云端，进入每一个靠无你的人。主特别，阮恳求你怜悯阮中间的时大年纪年长的阮的长辈。愿主你伫寒冷的冬天照顾因的身躯，互因有上着你的听。温暖因的心，互因充满主耶稣所带互阮的救赎的一切恩惠。主你也保守照顾阮中间，实属有人伫最近一礼拜因拄着艰难的事，因的心内有苦楚。主耶稣就亲入今仔日圣经医治的故事，求你进入阮的生命中间。主，愿你的话成做阮的气力，互阮起来行。愿天父上帝头帮阮。互阮伫受捆绑、受阻挡的活命思想、情绪顶悬，通得到透放。主耶稣甲每一个阮的兄弟姊妹同在，互阮诚做你的记号，见证主你的救恩，互人看见阮生命的改变，人就讲呀，上帝伫阮生命中间所做何等美妙的事。至上的天父上帝，阮感谢阿罗你。愿主你的救恩，甲每一个阿免，甲阮同在祈祷兄弟姊妹同在，阮安尼恳求祈祷，我给耶稣的性命，阿免。咱来请即礼拜生日的人来头前，吼，咱请即礼拜生日的人来头前，咱来为着生日的人来祈祷。咱做伙来祈祷。主，阮伫你的面前，要恳求主你施恩赐福伫所有阮生日的兄弟姊妹的生命中。主你甲陈长老三甲弟弟，主你甲依林三甲弟弟，你甲阮的兄弟张兄弟三甲弟弟，
至圣的天父上帝，你甲所有生日的人同在，无论是熟知、存作者阁有义安、嘉文、慧文、甲玉芬，恳求天父上帝你施恩，互因的生命中间无欠过任何上帝你一切好。主你对天灵甲阮拍开天窗，你施落你的恩惠伫阮的中间，特别恳求主你。听你的囝儿伫因生日的时阵，对主你的感恩甲祈祷。过来一年，阮天父上帝你，互因无欠缺，特别伫灵的内面是富足的。做你的圣神进伫因的内面，互因主你的同在，因就满足的喜乐，有欢喜的心。主你甲因三合伫地，我们伫你的面前恳求主你的赏赐因智慧，就是会当算数家己的年日，会当做正确的决定。做正确的选择，行正确的路。主你甲阮同在，互每一个生日的人，伫你灵命中间，因的生命是丰富的。阮安尼恳求祈祷，我给所有生命，阿门。生日快乐！谢谢。生日快乐！上帝祝福你。咱有一份小小的礼物吼，这是足意外的礼物，等一个咱家己摕吼。后面的即个周报迄个所在有即个马街的故事。这是去年咱伫感恩节时，咱会记肖牧师对迄个美光教会来肖牧师，伊伫咱中间，因的教会来甲咱做个亲睦的礼拜。伫迄个礼拜讲道中间，又讲到马街牧师、马街医生毋是医生，马街宣教师的故事的事。伫迄个网络直播中间，美国有一个就是马街的干仔孙，叫做柯明慧。柯明慧阿嬷，应该是阿嬷的年纪，上帝互伊足奇妙的，伊伫礼拜中间竟然，一个人客来讲的故事，竟然伫礼拜中间，伊听到伊家己阿祖的故事，伊足感动的，所以伊礼拜了后就马上打电话互我，伊就甲我讲，真奇妙，我足欢喜伫恁的教会的礼拜讲道内底听到我的阿祖，伊就甲我讲到伊阿祖对伊生命的重要性，伊是马街朴素的，应该大查某囝的后代，大查某囝的后代，伊住伫加州，这本故事，那亲像我读了的时候，我感觉那像我咧读迄个花婆婆的绘本啦，花婆婆的绘本迄个讲阿公甲伊讲话做甲伊抱伫迄镜头甲伊讲，囡仔你将来要去做一个当互世界真水无共款，我感觉讲伊咧写伊的外祖的即个故事真感动人我嘛求上帝祝福咱在座的囡仔，教牧师甲恁鼓励咱在座的青年。马杰博士伫这本册顶悬，伊讲伊10岁伫做礼拜中间就受上帝呼召，后来伊决定要离开加拿大来到台湾的时阵，总的来到亚洲，因爸爸讲，敢都爱去遐远，敢袂当住伫咱的故乡就好。10岁的囡仔伫做礼拜的时阵，听到宣教师的讲道，伊就奉献。其实我真知影这个宣教师的故事。我的生命嘛，因为宣教师的故事受足大的改变。马姐10岁就被呼召，咱喜乐阿嬷7岁就受呼召。你看，英雄出少年，7岁10岁，德雷莎小女几岁？13岁，巴克勒牧师16岁，拢是足少年，上帝就将迄个智慧的灵放入人的内心，因就选择人生中间非常有意义、有价值的代志。当咱咧读这个故事的阵，兄弟姊妹。不要忘了为你的孩子祷告，因为将来要走到天涯海角，莫甲伊动。因为上帝要予咱的囡仔将来做啥物代志，咱唔知影。有份伫上帝荣耀，这是一个足水的故事。短真好，恁可能读去了，现的恁就看了去啊。但是唔当甲伊当做一般的故事，为咱的囝儿孙祷告，求囝儿孙上帝施恩祝福，予咱将来咱后代囡仔。咱无法度甲伊讲，你做得很好啊，有可能咱看袂到。但是后来因为到后代，圣经讲义人的后代，上帝祝福因到万世代。恁家己摕有够100本，若无下骹迄个伊只写还佫一部分。恁若讲要佫摕一本送你朋友，应该会够。上帝祝福咱大家，咱来请报告。佫有拜托恁为着即礼拜拜4、拜5、拜6。咱的当年爷，
咱的囡仔伫今年的拜4、拜5、拜6，过年前要有一个圣经营，我感觉讲与孩子讲生命的故事是足重要，所以请咱为咱的囡仔祈祷，望因会当伫即个寒假的即个圣经营，因会当伫因的生命中间，亲像马街注重迄个祝福的种子放伫因的生命中间，请恁若是家长的人，恁嘛会当参加，替恁的囡仔祈祷，即摆请咱做伙来看周报。顶周的聚会，请咱家己看。本周聚会，主日礼拜9点半，伫礼拜堂；拜3 8点祈祷会，伫礼拜堂；青少市礼拜是下晡1点伫教育馆。查经班暂停。圣港服侍后礼拜书会，请林七杰长老领诗，请谢丽颖姊妹。苏琴请陈美秀执事，书宪交代请张世昌执事，吴素基执事，爱餐请尤丽芬会长。新港讲读经表，请咱照这个顺序，逐工来读圣经。集体交通第一，本主日下晡咱教会要做年终的大扫除，请咱大家做伙来服侍。第二，请咱拄仔牧师讲，咱主日学甲青少市要伫2月1号到3号来举行冬季的圣经营来祈祷。第三，2月初4后礼拜有韩国光圣教会主日学的师生18个名要来甲咱做伙来做亲睦礼拜，请咱为即个亲睦礼拜来代祷，请咱继续为遮个生日来祝福祈祷。防疫报告，请咱家己看，若有问题，请按会计来更正。代祷的事项，请咱继续为台湾甲世界度过武汉肺炎感染期来祈祷。第二，请咱为心心欠安、玉基姐、庄园、展达、庄仁聚、黄宏仁受者以及为咱教会所有的长辈健康平安来代祷。第三，请咱继续为咱教会青少年的身心灵甲因的课业来祈祷。第四，请继续为适婚的青年的婚姻来代祷。第五，请咱为咱的姊妹教会韩国福林教会一直教会德克达雅来祈祷。请咱来吟上吟511首，俄勒上帝至关至尊。因是煞请陈牧师祝祷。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疼痛，圣神的感动，相当扶持，甲恁众人三甲地地，对即时到永远无尽。阿门。请坐，灭道必会。